很期待吗？我就只是想说是两秒是一场。没有，老师要期待一点。期待一点，对。好，所以我们讲了半天，测量最重要的东西是什么？你要去测量。标准很重要。对，测量的标准重要吗？没有标准会怎么样？会。没有标准会怎么样？会不太标准。会不太标准什么意思？就是每个人都有不同的标准。每个人。其实。秦始皇一个很重要的功绩做什么？秦始皇做了什么事情？定价标准。什么标准？测量的标准，长度的。所以在中国的历史，我们叫做什么？秦始皇标准。秦始皇标准，他统一度量衡，这几个字有听过吗？没有。统一度量衡，有没有听过？有听过。没有听过，因为那时候战国时期、春秋时期呀、春秋时期有哪几个国家？主要的国家？秦国、宋国、楚国、赵国、魏国、燕国。燕国，你们都没听过吗？魏国。魏晋南。齐楚秦燕韩赵魏啊，齐国。鲁国。楚国。没有楚国，齐楚秦燕楚国。鲁国。楚霸王项羽啊。听过没有？项羽、齐桓公啊，有听过吗？没有。魏王啊，三王之乱啊。齐楚秦燕，燕国。比较细节那一部分。燕国、齐楚秦燕、秦国。这个鲁好像有过。鲁国对啊。孔子是鲁国人啊。孔子是鲁国人啊。楚。秦燕还有韩国，韩国那个韩国跟那个韩国不一样了，还有赵国，对不对？赵国不是我们讲赵国女生最漂亮吗？就是赵姬嘛，对不对？我写了八个，齐楚秦燕韩赵魏，鲁国是比较早的，鲁国在后面战国七雄就没有他了，好。这些都是那时候的国家，后来秦国统一全国嘛，统一就把这些全部都打败了。这是春秋战国，接下来就秦国了，秦国把它统一了。可是统一之后呢，买东西，楚国人到秦国去买东西，那个鱼怎么算？一斤20两，一斤一斤一两，一斤一两，好，我来个3斤嘛，蛮便宜的，现在一斤只有这么一点点。我们国家一斤是很多的，一斤怎么那么少？那叫打架。对不对？这样子就啊不嘛。可是你讲一斤，他讲一斤，他认为他一斤没有错啊。对，大家都在自己的想法里面，所以标准很重要。如果没有标准的话，每个人想法不一样。在台湾现在还有个地方不太一样哦，外岛的一斤500克，我讲外岛是指金门、马祖那边的一斤啊。台湾的一斤是600克，所以澎湖好像也是500克呀。所以你去外岛说，我要买，那个花生很便宜，一斤才15块，我买一斤，就是你的一斤怎么感觉特别少？就等你换算完之后，好像也差不多这个价钱，没有特别便宜。可是你当你的量比较少的时候，就容易觉得什么比较特别便宜哦。所以这是我们没有标准的问题哈。所以标准怎么定义啊？标准怎么定义？秦始皇嘛，那秦始皇定的是当初中国的标准，那你跟美国人讲的不一样啊。美国人不讲斤，对不对？公斤是吗？那是现在目前全世界统一的一个标准。公斤，这个统一的标准怎么统一啊？由美国统一。由美国统一，哇！美国统一。美国现在是世界的霸主的，所以什么事美国说了就算，你们觉得公平吗？超级公平。超级不公平。
超级不公平，那到底要怎么办？那怎么办？联合国来统一。你觉得谁要负责统一的这个工作？统一重不重要？统一重不重要？统一这个单位重不重要？重要。为什么重要？
马是亚的啦，亚的，是一英里。为什么会有这个？好怪啊！好不好用？怪啊！不好用啊！啊，所以它这个公尺的单位就是每一千公尺就叫做一公里，对不对？每千分之一公尺就是一公里，一公里，一毫米，一毫米。哎，这很好用啊，就是以千为单位，或者甚至以百为单位的跳。是比较好用，所以啊，这就很怪，一下十二，一下一，一下三，一下一千八，这很奇怪，对不对？所以这比较不好用，所以慢慢的大家就开始比较流行，这叫公制。公制就是我们人类比较习惯的，以十为进位，对不对？十进一位，十进一位，十进一位，用十进位的概念来看。十进位是用一个十。有人这样说啦。那为什么时间不用时间位？什么意思？时间不用时间位？这也蛮特别的。实际上，这个很多种传说，目前来讲也没有真正的说法，到底为什么时间没有时间位的概念？那有人说，因为时间是宇宙外星人传给地球人的，所以当初接受了。我一天是24小时。24小时。多一点。少一点。24小时啦，差不多啦，差不多，少少一点点，一天少一点点就24小时。然后你看嘛，那可是我们也不见得是12个月，12个月是一年，对不对？是，你不是12天一个月啊，也不见得都是12进位啊，也不是都是12进位哦，不是哦，对不对？那中间有个混合啦，比如60进位，60秒是1分钟，60分钟是1小时，这是60进位。所以这比较特别嘛，时间是比较特别，但是因为大家已经习惯了用很久了，所以时间这部分也没有争议，就这样被保留下来哈。那公斤呢？公斤怎么定义的？公斤。啊，公斤是一样的，就拿一块，拿一块铁，就说这是一公斤，大家接受之后就这就是一公斤。好，那你怎么知道你的东西是一公斤？就拿一些皮皮看，用放在天平两边，哦，一样重。好，这个拿去美国，这是美国的标准。好，在英国拿一块铁来皮皮看，哦，一样重。好，拿去，这是英国的标准。那英国拿到这个标准之后呢，所有的学校就另外拿一个东西来比较。哦 ，OK， 不错，这个重量是一样。好，这牛津大学的标准。啊，另外一个这个随便另外一个学校，什么帝国大学拿来比较，哦，很好，一样重，这是帝国大学的标准。就帝国大学就有一块铁，是一公斤的铁。啊，那各系要拿去做秤的，就拿来跟我比一下一下。比完了回去，哦，这是一公斤的，就每个就一公斤的标准。啊，这就是标准，这样子散布出去的哈，每个就是同一。那你可以追溯到前面最源头是一个东西。那用铁可不可以？实际上铁是不可以的，为什么不可以用铁？好，会生锈。我今天拿到这个，好高兴，这铁是一公斤，我一公斤的东西卖50块钱，结果2个月之后就开始发现奇怪，为什么我好像都赔钱，因为那一公斤变重了，所以相对拿着一公斤称你的豆子卖给人家之后，这皱都比较多，对不对？所以铁会生锈，生锈会变重，生锈会变重，会变轻，会变重，它把空气中的氧气抓下来，然后它变重，所以呢，它不能用铁，它用一个不会生锈的东西。不锈钢，不锈钢现在只有不锈钢久了还是会锈，它用的比不锈钢还好的东西，啊，它只有会锈。石头比较难加工的，钻石，也不钻石没那么大一个啦，啊，好，所以尺的长度也是一样，尺也是用同样的金属做了一根长度，这就是一公尺，啊，各个世界各国都拿去做标准，这是一公尺。塑胶，木头，塑胶会因为天气的关系会变长变短，木头。木头也不行，会它都会那个热胀冷缩，它有一种它有热胀冷缩的东西哈，所以长度、重量、时间怎么定义呢？哦，好麻烦，很麻烦。时间可以说好，那就用我当标准好了。我的心跳每一下叫做1秒钟，可不可以？不行啊，我今天跑一下就心跳很快，我睡刚睡醒心跳很慢，不一样啊。那怎么办？世界上唯一的标准的东西，啊，没有的时间怎么定？有，水滴，水滴也不准啊。节拍器，
以前就是用节拍器啊，但是节拍器也是要时间，它有个时间，可是很难，那还是没有标准。所以现在用的方式是，我们就快发现，原来每个原子都会震动，它的温度是固定的时候，它都会有个震动，而且震动是稳定的，是非常非常稳定的。所以我们用这震动当标准。等等，哦，这震动看得见吗？哎，震动我看不见，但机器量不到。而且这震动的是每一秒钟是好几千万下。所以蛮扩大，就说，哦，一秒钟就是某个元素、某个原子在几度之下。它震动的周期的几千万倍，就给它定出来这样，所以就这样定出来。好，这是我们大家讲，所以那是原子钟哦，在那个在有个叫做全世界的度量中心里面有这么一个原子钟，这原子钟就在测量那个原子的震动的周期，啊，把它周期再放大几倍之后，就变成一秒钟的标准，这标准被定出来。哦，对，啊，你所有的时间呢，都要拿去那边计时器开始。然后十秒钟一道停，哎，两边都是十秒钟，这可以拿回去当计时器的，这就是它标准，就这样，好，就每个标准是这样对照出来。好，我们先讲最后倒数第二个主题，我们有还有两个主题要讲，讲完之后这一节就结束了。你们最后就有给我看一看吗？有。啊，看一看接的怎么样？就有一点。哪一点点不懂？很开心，有人说看的时候有不懂的地方。不是有第一章。第一章。哪里？跳一个。有没有谁看完之后有提出疑问？哎，那个徐宇去买本书，二上的。有没有？没有。都没有看，对不对？只有大众有看，对不对？我们给大众拍拍手。我给你按赞。好，谢谢。够了。好了，我们讲一个叫做复合单位。什么叫复合单位啊？复合单位有什么情况之下我们需要两个单位在一起？我讲两个单位，就说譬如一个长度、一个重量，这叫不同单位。你不要告诉我公分跟公尺不一样。公分跟公尺是不同的单位，对，可是他们是同一种性质的单位。那我知道了。你知道意思吗？速度什么单位的组合？从距离跟时间。没有错，距离跟时间就是速度的组合。好，为什么我们两个人速度需要两个单位在一起？对，比如举个例好了，玉涵跟大钟去跑步。结果呢？玉涵跑了1000公里，大钟跑了1000公尺，谁比较快？1000公里太夸张了。你没有跟我说。对呀、啊，我没有跟你说，不知道，对不对？说不定大钟用一秒跑完，对不对？玉涵用零秒跑完。一点秒跑完，对，那谁比较快？玉涵比较快，所以时间很重要，没有时间就不知道了，对不对？可是如果1000公里用了1000年跑完，跟1公里用一秒钟跑完，谁比较快？1公里。对啊，是不是？所以不是只看长度，要用两个单位来决定，叫复合单位。那还有什么别的东西是复合单位？你们觉得？还有什么东西需要用两个单位来表示？想想看，想想看，赶快想出来加一点，定格欠我3点。我是什么？我明明就有5点。没有，那时候只有2点，就要了一杯饮料去喝了，还欠我3点。怎么可能？真的。还有什么？很简单的吗？都可以啊，只要是复合单位。压力有吗？压力怎么样？我不知道。不是的，你想要解释一下，不能只是随便猜啊，要解释一下。我跟你讲，你不一定要知道那个名词，你可以解释一下什么东西。我觉得要比较它大小，需要两个单位同时存在。对，如果只有一个单位的话，没办法比较它。我比如说，这本书跟这本书谁比较重，这需要两个单位吗？一个单位就好，因为它只有重量就好。啊，压力怎么样？就是压力。我正在想，压力怎么样？什么是压力？你还是知道什么是压力吗？这算了。好，什么？什么？有啊，你们日常生活中，我讲了。
我讲的一定你们日常中看得到。我等下讲的，如果你们日常生活中看不到，每个人都加一点。对，可是如果你们都想不出来，大家会想不出来，应该是每个人都扣一点。哎，为什么扣一点？你有没有想不出来？我如果讲一个，你们都知道了。等一下。你们都看过的东西。我想到了。刚刚要讲。你要想到。嗯。哎，这个都没想到。滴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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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什么？这个节拍，节拍器怎么样？每一秒几下，对吧？每一秒几下，那个下是单位吗？不是，下是单位，下不是单位。OK， 这东西可能有东西我们要讲一下。我们讲说一个量测的东西哦，一个量测的东西通常代表一个数字，对，跟一个单位，这两个凑起来，在我们科学里面是有意义的。啊，几下几次这东西它也是有意义，但是它没有所谓特别的单位，它是没有单位。几下几次算不算单位？几个算不算单位？也算是单位。几个也算单位，几次算不算单位？也算单位。啊，节拍器算 ，OK， 定格加一点。耶。不，恭喜你啊！有听懂定格的意思吗？节拍器每秒钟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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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几下啊？实际上这个单位叫做频率啊，啊叫频率，每秒几次就是一个频率。那你说啊？啊，我有人举手。哦。哎，再来，还有没有？定格。干嘛啦？快点。那个什么？说说看。不用管它什么名字，你解释它内容就知道。定格刚才有个名字，它也不叫频率啊。小蜜，定了。我把它停止了。啊？什么？再来一个，再拼一个，定格再拼一个。
块的密度比较高嘛，所以密度是以我们来形容一个东西的紧密程度，啊，铁、铝、木头、水、棉花、海绵，它有不同的紧密程度，你说什么？我刚说海绵了。好，说海绵，对，都有不同的紧密程度，所以我们要比较紧密程度，通常需要拿两个字，拿两个单位。实验。实验什么？实验室。实验。什么是甲院？需要什么？实验。居，居是什么？功课哈，功课。还有什么？它是重量的意思，然后质量的意思。啊，还有什么？还需要的单位是什么？那个。单位是什么？大小。啊？大小。什么大小？那个，什么那个？刚定功才讲完了。功那个。哪一个？玉涵，挑战他们一下，说出来，说看，哪一个？需要哪一个？那个东西大小。什么东西？那个。面积吗？体积。体积哈，要体积，对不对？体积的单位用什么 ？N 水。N 水。水呀。这样写对吗？不对吧？应该怎么写？三次方。好，三次方嘛哈，三次方，三次方。哎，到这里是不是？这叫做立方公，立方什么？公尺，立方公尺，但是我们通常哈、哦，对于克来讲不会用公尺，太大了。那就啊、哦，会用 cm， 三次方，会用公分，啊、哦，公分比较常用叫做 cubic centimeter， 或者是叫做 millimeter。这个小 n 叫 mini，mini 的意思是千分之一，这个 l 是 liter， 是一公升的意思，叫做 milliliter。好、啊，这个叫什么？公尺，公尺的英文叫做 mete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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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eter。所以如果是 mm 呢，是什么？不是巧克力，它叫做 millimeter， millimeter 是几千分，就是一千分之一公尺，啊， millimeter 就一千分之一公尺。好，那如果是 km 呢？就是一千个 kilometer， 对。kilometer 就叫做一千公尺 kilometer， 那如果克是什么？克叫做 gram。kilogram。啊，对对对 ，kilogram 是什么 ？kg。kg 是什么？一公斤。一公斤的，一公斤的，是吗？是吗？真的？确定 ？OK， 没错哈。那什么是 mg？mg 是什么 ？mg 是什么 ？milligram。milligram 什么？不知道。毫克，毫克嘛，一千分之一就是毫啊，这叫毫升，叫毫克，这叫什么？这叫毫米。这个叫毫米 ，meter 叫公尺，对不对？公尺就翻译叫做米，一米一米的。毫米。毫多少？那公吨是 kg。公吨不是，公吨就是公吨有另外单位叫 ton。啊。一吨 ，one ton。一提啊，对。啊，提，好。这简单来讲，我们比较常用的啦 ，millimeter k k 是一千倍 ，millimeter 是 milli 是千分之一倍，啊、哦，这比较常用的。好了，那我们拆开哈、哦，里面有都在用电脑，对不对？嗯。比 k 还大什么？我说我这是假设这是一哈 ，k 是一千嘛，我们讲到二十二 k 是二十二乘上一千嘛，嗯，比 k 还大一千倍是什么 ？gb 错。我过不了。好，非常好，叫做 mega。mega。mega 是再多一千倍，那比 m 再多一千倍是什么 ？g b。啊 ，g b 对。t b。t b。OK， 有概念了吧？那往下走是 mini 对不对 ？m。再往多了多一块。有最后讲。那比 mini 再小一千是什么？小一千倍。v bit 不是 mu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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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回哦，这十的负六次方，这是毫对不对？毫是十的负三次方。那 bit 没有 bit 真的吗？电脑里面是 bit 是你的意思哦。好，比回在想呢？不用了。不用。Narrow， 纳米啊，有听过纳米吗？有，最小的对不对？纳米，还有，它使得负九。
OK。没有了，对不对？还有啦，还有，还有更小，那还有更小的。十的不十的。很少用的。好。十的不十的。所以这是复合单位哈，复合单位这样子懂意思吗？好。好，待会我们有时间的时候，我们要做一个密度的测量哈，麻烦各位测量。要测量的是。石头的密度啊。石头密度。石头密度，然后但是我要讲一个东西哈。每次测绘都会准吗？不会，不会吧。所以呢，我们来看一下啊、哦，来考验一下大家测的准不准。这是一把尺。啊，看得出来。看得出来啊，非常好。哦，不准。这一秒吧。很长哦，这边是9公分的位置，10公分的位置，11公分的位置，很大的尺，对对对。我有一个笔，从0公分开始排，排到这边。我有一支笔拿着尺来量，发现呢笔尖在这个位置，你可以想象这是放大。前面没对准。有，前面我已经告诉你对准零了，我已经告诉你了，它是对准零了 ，OK。9.62。好，对，非常好，请告诉我结果是多少？9.75。来，停，每个人告诉一个答案。9.65。9.65，看谁最准了。9.65。9.68。9.69。9.64。哎。9.67。我这里就变这样了。玉涵，来看啊。每个都要看啊，这是实验，你在做实验呢。9.66。一定要说。哇塞！很小的，感觉好像。多少？还等一下。我时间没够呢，等一下就会来不及了。那你怎么知道正确的？哎，为什么不能用？当然可以用啊，用，请用，来，请用。对，可以，没问题，请用，请用，赶快用，快点，快用。快点过来下课了，不然不能做实验。我们要做实验啊。测量人体的密度。那我也要这个。可以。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Thank you.
打掉。9.95。十。停。掉。有作业指导吗？没有，我们都没有作业指导，你都没有作业指导，那很彪悍。你们是最幸运的一群，对，我们是最幸运的。你们课表超满的，你们课表超满的，一点作业指导天都没有。我们连课堂都没有。好，一凯，赶快给我们答案。哎呀，搞。好，一凯，没关系，谢谢你，谢谢你的参与，没关系，可以的。不然你就先告诉我结果，不然就我现在抢后面的时间了。好，你说。10/5 呢？ 10/4 呢？还是10/3？因为我刚刚看9.64，再多，你怎么有办法再看多一点点？
那感觉因为都没有刻度，你怎么感觉再多一点点？你怎么确定它比九零六十多呢？你怎么确定它比九零六十多？你会写出这个结果，表示你确定它比九零六十多嘛？对。那你怎么确定比九零六十多？我没有确定，我只是觉得。对呀、啊，你没有确定，就这表示这个数字都是错的啦。这个数字都是没有把握的，你怎么可以把握到下一位去？对不对？这个数字都不见得正确，我们怎么可以正确到下面一个数字？都是猜的，所以不需要猜到两位数，猜一位数就好了，懂吗？猜一位数就好。但是这三个不好的答案里面呢，这个又稍微好一点。为什么？因为玉涵是比较两个答案之后就平均除以二。他是比较两个答案，他认为他的结果是 9.65 跟 9.66 之间，所以他认为是 9.66 跟 9.65 都对。再去除以二。啊，对啊，就变成9.655嘛。但是正常来讲，我们这样做还是要回来。这把尺告诉你的，就只有到小数点一样，小数点一样一位的时候，你只能再多猜一位，只能再多猜一位哦，不能猜两位，懂吗？嗯。这个值叫做估计值。嗯。这两个值都叫做正确值啊，不是，这两个值都是正确值，九点六是正确值。对不对？这两个值是正确值，正确的嘛。后面这个是估计值哦，记得哦。所以这三个加起来，就是说我们这次测量的有效位数有三位，这样懂意思吗？所以每次测量一定会有东西是猜出来的，懂意思吗？没有一个东西是绝对正确的，一定是有个猜出来的，所以不要害怕猜，就勇敢的去猜。没有，世界上没有标准答案。所有答案都是参考答案，包括我刚刚讲的表面积的做法也是一个参考做法，那不是标准答案哦，懂意思吗？好，所以不要害怕，勇敢的猜。Yes sir， 跟你哪有很勇敢的猜啊？啊，包括一个怎么样？啊？没有很勇敢的猜。我有很勇敢的猜。你很勇敢的，我知道你很勇敢的猜，所以你很勇敢的尝试，这也是很棒的事情，很棒啊，至少做一个尝试啊，你没有害怕。OK， 如果讲精准的话，你们两个方法都不精准。是的，我举个例哈，我如果这样画，我也很精准，你看用尺画哦。我觉得它应该是9.73，对不对？对。也不是不可以啊。懂我意思吗？没有所谓的精准的方法，因为两侧两个东西本来就没有所谓的精准，但是每个人的主观价值。另外一个人，我本来想说有个人很聪明，拿一个很大的直角三角形，结果他用这边当标准。这个标准跟这个标准什么关系？有尺在这里，你应该用尺当标准啊，应该这边要对尺啊，对不对？你怎么用这边当标准？这边我这两条线没有平行啊。对不对？我这样讲对不对？啊，你应该拿尺当标准。我如果拿尺当标准，慢慢靠，我靠到了，我把这条线画出来。可是刚刚我没有靠到吗？你刚没有用90度的尺啊。对啊，你没有90度的尺，你只用你的感觉去对。我刚刚夸张一点，对歪歪的。我刚刚这样对歪歪的，跟你刚刚对直，你认为对直的，就直了。少于9.65，不见得是直的。OK。好，你应该要猜9.649，这样就有几率最大。这样不是说有猜对吗？我们要90度，假设你要不标准的话，就用90度。如果没有90度，那就都是不标准。啊，不标准只是你运气好多一点，我运气差，我就差错一点。所有的科学实验里面哈，所有的测量哈，3%左右的误差都已经算是错的误差了。所以不用期望太高，不要想我量的一定特别准。不太可能有这种误差，就是有一定的误差没有关系，误差要能够接受，要让自己能够接受那个误差，没有标准答案。好，下课了，你要猜九点六。